别那么大的繁重，累了就不如停下来。有一些小的懵懂，不讲也许就不存在。烦恼太多，就能太多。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这样不是这样。这个是一个结果，不是解释，能不能直接给我？看不出来，好像好歌词啊！除了快乐，禁止入内。烦恼太多，焦虑太多，放下所有，我的所有。It's an open world.